大家好，欢迎收看老张的钓鱼生活。今天又来沉沙河了啊！你看今天这个风啊还是很大，本来是想去图爱河的，但是考虑到这个6到7级的北风，还是这里比较安逸啊。这边正好是坐北朝南，而且比较凹，关键是这边它也出鲤鱼啊。刚刚有个夜钓的搞了一个7、8斤的鲤鱼，哎呀，很残忍啊！不过那鱼啊就难碰啊，这边大鱼是有，但就是少。咱呢还是以这个钓扁鱼为主，后面就钓离底吧，先钓浮啊，后面再钓离底。钓离底的话就有可能遇到鲤鱼啊。前期呢我还是先抽浮抽行程。今天换了一只竿子，其实今天是7米2，这个还是卧顶的王子神剑2代啊，5.5H 的一个综合竿。今天呢是半飞潜，漂在那里。这个钓深大概是2米吧，这前距离浮漂1米，底下是一个是2个钩子啊，正常的高低钩啊，不是昨天那个变态的钩子了啊，就是正常的2个高低钩。这个是1.5加1的，加这个5号1豆啊，咱用细点。我是发现了这边他们出鲤鱼啊，通常都是细线出，粗线的话不出，一个的或者08的出鲤鱼啊。行，咱赶紧开整啊！大概1分钟，这样的1勺或2勺，抛在浮漂附近啊。收浮收了1个多小时就没见个口，现在钓离底了啊！现在离底10公分，水深近5米吧，约等于5米。咱试试离底怎么样啊？钓底肯定不行，底的话就无饵不分了。离底就钓离底啊！来，哎呦，离底上了，哈，也是翘嘴，哈哈，5米深上翘嘴啊！哎呀，离底现在是1个小时了，钓了1个小时了，来开根鱼。哎，又来一个啊！看这，不是，也是翘，好扁鱼，哎呀，离底啊，离底还是离底有口，离底儿，钓离底儿吧？对，我这钓离底儿，哎呀。连杆2条，嘿，这回找到鱼了啊！找了1个小时了，找到了。这种下法没事儿，正好。哎，又来了啊！又来一个，嘿，翘嘴儿。哎呀，哎，现在打的还是行程好抛，顺带着还能拐一拐这个中途的鱼。
反正就是口不太行。我钓底底上一个扁鱼俩翘嘴了，旁边上了8、9个翘嘴，钓了10。哎呦，一低头漂没了，又一个翘嘴。哎，你看，挂嫩玉米这个口，鲜嫩。翘嘴，翘嘴，底下的翘嘴个头大的，鲜嫩玉米，吃鲜嫩玉米吃的比较积极。还是翘嘴，今天的鱼。翘嘴子还是这东西，哎呀，哎，这回中了，管啊，也好吃。会啊，扁鱼啊，啊，有小边儿，这小孩要口味多。好，上大了，嘿，钓底儿上了吧？扁鱼一个，凑够俩了这回。还得钓个扁鱼，嘿嘿，嘿。你看今天这个天，今天预报的风啊是6到7级北风。你看那边树晃得很厉害，其实这边就是8级风，它也是能钓，也是水平如镜。这边它靠下，再一个是北岸啊，
今天反正是降温了。今天你看我的衣服都穿成这个了。昨天啊，前天吧，前天还是汗流浃背呢，今天就冷了，降温降的应该是啊，不好钓。钓了3个多小时啊，收了不钓了。今天打了1个多小时的行程，没上鱼，后面全是底钓，今天全是底钓啊，钓离底钓上来的啊。就钓这点鱼，看这小扁鱼不大，这小扁。这条还大一些。